那我们现在因为由于各家厂牌 Pico Drive 的解析度不一样，所以我们会先做一个上下左右的自我测试。那测试完了以后，我们会有两种方式可以来做，可以来输入示意检查的结果。那第一种方式就是直接透过D10来做手势判断的动作。那第二种方式就是用 Switch Button 来切换做 Debug 的动作。那在这边我们直接用D10的手势判断来做判别。那像现在示意检查又开始了。那像现在它朝左，我们朝左答对了，它会有两种情况发生，一种就是会随机改变另外一种方向，一种就是字会变更小来让你来测试你的视力。那像现在它朝上，我们朝上答对的话，它就会变小，或者随机产生另外一个方向。然后如果我们故意做错的话，它现在朝左，它就变大了，字体就变大了。你现在继续答对的话，我们总共有做10次的测试，那它有32种大小的变化，这些还有测试的时间，因为我们设定的比较久，那这些都可以在C程式里面来做修改，不管是增加次数，或者是改变大小，还有测试的时间，都可以来做修正。哦，那程式做10次到这边就 finish 就结束了。那我们这边的杜邦接头，就是因为目前我们的蓝牙无线传输技术就是还在实验当中，所以我们目前是先以杜邦接头将 D10 和 D2 做一个连接。那未来我们做好以后，这个线就会拆掉了。demo 完毕，谢谢。